人吧就是这样子，当你习惯的时候，你就会忽略掉其实它非常多的优点。台湾有了，不用去了。没声音。耶，我从来没有注意到这个图标。算一算呢，来台湾已经以前没有发现的事情，怎么可以这么安静？还有啥？这些都可以在台湾买得到啊。一个人也是站在线里面排队，大家都是看那边就会这样子站在一起，一排中间还有距离，我排，我排，我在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当当。算一算呢，来台湾已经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快八年了。因为党党住在台北嘛，所以住在大台北应该这样说，所以基本上每一天都要来来回回的坐台北捷运。每天坐的时候吧，就有点习惯了。那其实人对习惯的事情，偶尔就常常会忽略掉一些感受。最近其实因为一些原因，很少坐捷运。一个礼拜可能才坐一次。哎，我今天突然坐捷运的时候就发现了一些以前没有发现的事情。这半年呢，刚好回了一趟大陆，然后前一段时间又去了趟美国，都有捷运，都坐了捷运，而且坐了蛮多趟的。走吧，来一起看一看，经好好去感受台湾捷运的大陆女生觉得台湾捷运有什么不一样。真的很不同。这里是有标识优先，我从来没有注意到这个图标，然后就发现他下面有坐轮椅的先生在排队。哦，原来这一节门是对着这个电梯的。哦，不爱电梯的，就出来直接就可以到这个门了。这里还有一个夜间安心候车，然后我才发现这里会有灯，其他就可能没有，但这里会有灯。哦，好安静啊，没有人讲话。差不多是晚高峰，临近晚高峰吧。对，一下就先想到一个不一样，就是你们看，我现在在7号出口，就是台湾的捷运吧，它出口特别特别的多，就是有的时候能到10号，对，有到10号出口的，所以你其实在捷运里面就可以已经走到很接近你要去的地方了，不是说你从捷运站出来然后再去你的地方要走很远，因为捷运站很好走嘛，有屋顶，所以有的时候就不用淋雨啊，不用晒太阳什么的，我觉得这个很棒。然后今天现在在的这一站呢，是有两个线交汇的。你们都知道我住淡水嘛，所以每天就是最常坐的淡水线就非常美，然后它也是一个大一半都在陆地上的线。但是我现在要坐的这一条，你们看，也是在空中，然后是在室外，是中线去动员的。那台湾捷运现在的第二个总结出来的就是有两条线吧，是在空中的。你看现在就有这个夕阳照在我脸上，就是不是都是在地下的地铁那种有点枯燥，然后这个你还可以看景。要去换蓝线了，要走一个好大好大的楼梯，大家都超有秩序的。
就是这里，超级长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走超车道，这一道永远是没有人的，大家全部都是站在那边，看到吗？很方便走，就是你赶时间呀、什么的，你就走这一道就好了。噔噔噔，人吧就是这样子，当你习惯的时候，你就会忽略掉其实它非常多的优点。这个永远靠右站真的是棒。我们看，人再多，永远是按线站的。你看，右边永远是走得快的。现在是上下班时间，没有人讲话，怎么可以这么安静？只有广播的声音，都在排队，没有人讲话。大家真的站得可整齐了。哎，这里刚好是捷运图，现在有几条线？这么多线。图片是打能在纽约地铁月台，开个玩笑，想要下月台简直就是一秒的事。突然后背一凉，没有声音，还是没有人声音。我今天专门没有带收音的，你们听，只有喇叭的声音。你们听，这个是红线跟蓝线交织的地方，现在是6点，上下班时间，除了旁边广播的声音，没有任何声音，没声音。我现在刚出站吧，我现在要去的地方，光在这个地下街就要走很久。外面不管是刮风下雨，还是多么热多么冷都没有关系，我就在地下一直可以走到很远很远的地方。台湾的捷运站地下街就有点像日本，然后有非常多的店，拐过去还会有。它一上来这个捷运的这种电梯上来就是 7。咖啡店、蛋糕店，然后那边还连着成品，还能去这么多地方。小的咖啡摊，然后取蛋糕的便利机，这个是两个颜色线的交织处，给你们看一下，那边也有饮料店，还有卖球鞋的 ABC。这边就更厉害了，药妆店，根本不用去日本。这里可是真厉害，我真想说牛。看 ，Coco， 然后清新，这儿五十岚、龟记、华达奶茶，还有啥？海边走走 ，Yamazaki 卖面包的，康师美。哇，这里面小南门、老菜、水煎包、Yamazaki。 以前去日本的时候还会羡慕，有点羡慕，现在在台湾待的我都觉得，我上一次去日本就是，我都觉得这些都可以在台湾买得到啊。看看看，我说啥来着，这个冰淇淋是日本的吧，这个日本很有名的吧，去日本要打卡了吧。台湾有了，不用去了。那里是捷运，一层、两层、三层，上来都是便利店。看，捷运来了，然后你上来，再上来，再上来，就到咖啡店的地方了。还有这种藏在这种角落的上岛咖啡店，你看。
现在吧，有捷运的城市真的已经不稀奇了，太多地方都有，大部分都有。但是能把捷运底下连通这么远，然后这么多店，想你饿了，你渴了，你手机没电了，然后你什么手机摔坏了，或者说是想要干嘛干嘛都有。下来以后卖彩票的，然后看那么远，两边全是店，然后可以走很远很远，就像我刚刚说的，风吹不到，雨淋不到。哇，这没走几步又有一家 Seven， 就是你连上面都还没有出去，底下就都是 Seven 了。总结的话就是这个通达性和这个商品便利性，就真的是良心上内心就觉得真的是非常的优秀。连我爸妈当时来的时候，他们都是一个惊叹。尤其是这个北车吧，它能连的地方太多了，我今天没有往那里走。然后还有一条平行的，两条非常远的平行的都可以通来通去。看，还有做美甲的，接睫毛的，光这个 Z 区就有十个口，真的觉得挺好的。大陆有一句话叫要想富先修路，所以交通是非常重要的。你交通上便捷了，通达了，你的其他商业呀或者是人潮啊才会起来。我觉得地铁文化跟地铁特色蛮能代表一个大城市的特色的。台湾的捷运就真的是台中的和高雄的捷运我好像还没坐过。台中的因为比较后来嘛，然后高雄呢也当时去的时候没有坐地铁，有机会可以去赶一下。硬件设施很简单，你只要会盖房子，然后有钢筋水泥，你就能把这条捷运线修起来。可是在台北坐捷运的时候，最大的不同我觉得是人。你在台北坐捷运是没有人推你，没有人挤你的，再多人，再下班时间，再高峰时间都没有。其实当我想要拍一集分享台湾捷运的时候，我老公的第一反应是捷运有啥好拍的。对台湾人来讲，每天坐捷运是再普通不过的事了，但对于新住民的我来说，台湾捷运的好太多太多了。不用在台湾怎么逛，坐一趟捷运，这座城市的文明跟素质就都在里面了。等到妈妈要来喽，我应该会带她坐很多趟捷运，期待看她有什么不一样的感受。